，Hello，我错赛了，因为我忘记今天台中市停水，所有的便利商店也都没有厕所可以上，因为它也因为停水，所以不能使用。结果我现在想要尿尿，我想要回家尿尿，然后赶着回家尿尿呢，嘘，小声一点，越虚自己越想尿。谁如果现在在我面前吹口哨，我一定一巴掌给他打下去。暂停使用，我要尿尿，暂停使用，还是暂停使用？傻眼呢！想要尿尿就遇到这个99秒的红绿灯，现在才89秒，天哪，丢人了！傻眼，我快喷出来了，我快要喷出来了！5、4、3、2、1，耶！老弟有听到我在呐喊了 ，Go！第一次看到马桶觉得这么舒服，送啦！